嗨，大家好，我叫舒伟，今天我们又见面了啊。主要是因为今天派币突然更新了这个主页内容，其实主页内容我大概看了一下，我今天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讲解啊。其实主要就是讲了一个步骤和更改了白皮书的内容啊。这个白皮书内容呢，其实说了几点，我觉着跟我预测的一些想法，我觉得挺吻合的，所以说我在后边啊也会讲一下白皮内容所提到的这个主网的问题。在这个期间，如果大家怎么变现，我觉得上一次其实在我的视频当中我已经说了，我觉得这种变现真的是可行的。下来我给大家讲一下啊，这个更新的主要内容实际上就是步骤和白皮书，就是它步骤上主网呢，它有一个步骤，其实步骤就说了六点。就是你把这六点的步骤依次做完，啊，你就可以把你的派币转移到这个派的钱包当中，正式的成为这个数字货币。然后紧接着上主网以后，主网呢它有一个过渡期，啊，这个主网的过渡期呢，实际上在白皮书里边已经做了这个讲解。这个白皮书呢就提示，就是在3月14号，2022年的3月14号。到这个6月28日，这个期间，这个主网呢属于封闭式主网。封闭式主网其实大家就可以想通，对吧？是一个跟类似于局域网一样的封闭式主网，大家都在这个主网当中，是不是？这个主网呢，它不能跟外界的一些公共的东西对接。下来我说一下核心的啊，这个就是。在封闭式主网里头，没有应用，因为所有的应用还没有对接上来，它只是我们上了主网了，也 KYC 了，我们把我们的这个原先的这个数字，终于变成了哈希函数啊，把哈希函数终于变成了数字货币，所以我们现在已经持有了数字货币了。那这个主网上面所有的应用什么时候完全的开放？它要在6月28号左右，经过这3、4个月的测试，看这个封闭式主网是不是成熟了。如果成熟的话，它就会依照成熟度在6月28号进行开放。开放以后呢，我们的派币就可以上交易所了。也看它的这个内容呢，应该是对接外边的区块链了。那你就可以上交易所了，等等一系列的，对吧？包括买东西，包括兑换法币，就有可能实现了。但是在这期间呢，这3个月期间呢，啊，也还有可能就是从现在开始，我们上主网以后，一直到6月28号期间，啊，如果不成熟，怎么办？如果大家这些也锁仓了，对吧？有一定的币可能锁仓一年，但手上还有些币，那大家又需要这个做一定的兑现。我看就是我当时说的那个，你只能私下的去在一些派群里边找一些投资人，跟他们谈好价码。如果愿意，对吧？你坐飞机过去也行，他坐飞机过来也行，或者你在同市进行交易，就在银行，他转现金，你转派币，对吧？在转之前，你们签一个有法律意义的协议或合同，对吧？这样确保双方的这个交易是合法公平，对吧？所以只能这样去变现了，因为你在封闭式当中，有可能它，现在看封闭式主网当中它没有应用，你就没有办法去买货去兑现啊，买货通过曲线，变现。所以说我就把这个给大家说一下，这就是我今天讲的一些内容，好吧？听舒服为聊数字货币砍派币有意思啊，不一定有大道理啊。但可以听到一些其中的内容，好吧？这一期节目就做到这儿，简短，哎，有信息量啊，拜拜。